爱暴雷和暴烈才是真正的婚姻赢家。像我们四个人，整个这个家里边的钱全部都在他太太那。一对是十年长跑彼此的初恋。第一次跟暴雷见面是在应该是8月30号、9月1号的前一天，他走在我前面，我就觉得这个女生的腿特别好看，我想好逃不了，必须拿下。不但是这么长时间，还是一见钟情啊。对，是你的初恋、啊。对，是真正的第一次。另一对是一月闪婚，十年相伴。我是不赞同闪婚的，但是我身边也有闪婚的很成功。我爱人的妹妹和妹夫。我俩一个闪婚，两对夫妻都为对方许下了下辈子。这是我心目中最完美的女人。是我一生一世要去爱的女人。这个死鬼是我下辈子还要爱的，就是唯一能给我续命的人吧，没他就活不成了。老公，我们在一起十年了，等我们闪婚的时候就对对方有一个承诺，我们说过我们要死磕到底。如果有来世，我们还继续死磕。第一次见暴雷就一见钟情。那个学校刚开始集合的时候，他除了自己介绍自己从哪儿来的，叫什么名字，别的话一句不说。我就觉得，哎，这女孩挺有意思的。那别的女孩可能有时候希望表现自己，说，哎呀，我怎么以前学过什么什么？哎，这个与众不同，我得多了解了解。为了请暴雷吃饭，省了一个月的饭钱。在大学的时候，我以个人单独的名义请你吃饭，就是吃的麦当劳。郑重其事的约我一个人，就咱们两个一起，然后你把你钱包里那张，对，一直没破开的100元，100大元。你知道我为了请你吃那顿饭，下了多大的决心？我省了一个月的饭钱。郭京飞第一次见暴力就有了结婚的念头。这个都是就是喜欢上对方、我是第一次见着我太太的时候，如果说我们俩要一起结婚挺有意思的。一见第一面就想结婚的事儿了啊。对啊，然后这想太快了。我还幻想那个场景啊，就我们俩一起看碟，然后那个去分析那个碟片。木易为了给足暴力安全感，在事业巅峰期公开恋情。很多人反对，首先我是不知道为什么要瞒着，觉得瞒着对女孩不公平。那么认真又不是说随随便便的那种。就是他当时顶着所有的压力一定要公开自己的女友的时候，就觉得他最有担当吧，特别男人、永远是他唯一的宝宝。一直叫他宝宝，从大学他一直叫我宝宝，然后有的时候孩子还会有点吃醋，妈妈爸爸为什么叫你宝宝，而妈妈就是爸爸的宝宝呀，老宝宝也是宝宝呀。我连孩子都不叫宝宝。郭京飞婚后也是和老婆约法三章。一，不要吵隔夜架，就是把事儿说通了咱们积极面对。然后呢，第二就是不要提离婚。因为这个就是挺无聊的，无聊，就要么你就闪，二话不说就离了，对，你就别拿这个威胁人。对。然后第三是什么来着？忘了。三这事儿好像好久没犯过了，所以就那什么。对，我也忘。这不是妈宝男，而是爱他的一种表现。所有钱都给你老婆吗？得了几包烟钱。你不觉得把钱都给老婆反而是妈宝的一种表现吗？是啊，你原来结婚之前钱归妈管，结婚以后归老婆管。老婆宝就是这样的男人是吧？我明明是妈宝男呀、我是。家里的财政大权也都是暴雷管，我就全都听我姐的。又往你姐那儿推，这是我的财政大权跟他的财政大权，这个共同点的都是我老婆管。你把钱交给小豹，小豹的交给大。真的好喜欢他们的相处方式，默契。老公你辛苦了，我就知道你会给我拿包的。你这个摆在家里，你真的要摆出来吗？哎，我现在觉得你画的挺好的，真的挺好的。哎呀，这个。项链坠子画得特别像那个有光感的，是立体的。你也看出来了。无论多少年，我们依旧是我们。哎，好感慨呀、不感慨什么呀？20年了，但我们还是我们呀。对于我们来说，周围的所有都在改变，就我们俩没变。这就是不吵架的秘籍。我觉得我们可能太小，就在一起还没有完全形成个人的独立的很有个性的一些东西的时候，就已经在一起了，所以就慢慢长成了彼此的样子。哇，这话好浪漫。19岁进大学，现在都快50岁了。